和平精英 PC 模拟器音效重磅升级，品质和细节都得到了提升。求生带兄弟们对比一下都有哪些变化？集中注意力仔细听。首先是跳伞音效，增加了风声细节和开伞音效，这是旧版。这是新版。这是旧版拾取子弹和枪械的音效。这是新版的拾取音效，包括拾取配件和药品的音效都进行了升级。这是旧版开关背包的音效，这是新版的背包音效，更加贴近现实。这是旧版轰炸区的音效，这是新版轰炸区的音效。这是旧版飞机的音效，这是新版飞机的音效。这是旧版投掷物的音效，这是更新后投掷物的音效。这个听起来就比较明显了。这是旧版药品的使用音效，这是新版的药品音效，感觉细节更加丰富。这是旧版枪械配件的音效，这是新版枪械配件的音效，还有切枪音效，这是新版。再听一下脚步声的对比，这是旧版音效，这是新版音效，整体变化倒是不大，不过更加清晰了一些。